时间这个好多宝妈找我都是这个孩子咳的问题，确实，因为我想孩子对于四季来讲，您以前也教导我们，就是它就像春天一样嘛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可能大人尤其呢身体呢好一点哈，没什么太大的感觉。孩子身上就变得特别明显，就像您刚才说的，晚上睡觉咳，然后早上起来咳，而且尤其呢，本身呢有些家长自己呢，像以前的经验，给点什么。清热解毒的、消炎的啊，什么板蓝根之类的，特别是南方这边的，他就一吃，结果这个咳嗽啊，半个月、1个月啊，特别多。对，更加是水上加霜。那么从这个养护的角度来说呢，让你做儿推，那首先肯定要去关注它的整个转轴的核心，就是中轴之气，一个是肝，一个是脾，肝脾啊，那肝脾的协调度，对吧？首先是勿令使肝气过分的生发，勿令就是不要让它生发的太快，因为本身已经交集了嘛，你这还在催，对吧？那就跟交通事故一样，已经发生交通事故，你开个车开始猛往前冲，那肯定啊，这个是不行的。所以缓以至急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通过对脾的调节，通过增脾，对吧？以土培土生金，对，培土养金，以土来生金。亦以土来治木，那这个时候师傅，你像春天就应该让家长带着孩子，如果天气暖和，一个是多晒太阳，另外的话出去这个户外是吧，接触泥土。问题是这样，他们一接触泥土又过敏了，所以说这个真的是难缠的一个季节。其实不难缠啊，其实我们说白了，过敏我们刚才说过是一种不平衡，那学会三合论的人都知道，身心也是个平衡问题。对。由于你每天都担心的这个也过敏，那个也过敏，你看谁都像贼，你看谁都想偷你孩子的健康，是吧？那这必然是更加的难搞定。其实最自然的是，你一定对自然、对大自然、对真正的春的美好有一种渴望和向往，你对它有亲近心，对吧？先从远观，最后到谢怀言，对吧？对近处去关注，去接触它，这是一个过程。那么这个过程中，我们要记住调脾，来健脾，来养脾，来疏脾，对吧？以前我们一直都有喊着要健脾，是吧？都期望把脾健的怎么样。其实呢，我们知道健脾的同时，应该还要让脾的土质要发生松软的变化，所以叫疏耕地，对吧？耕地，哎，春天你看春耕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哎，那个年代最重要的就是春耕日，啊，皇帝都到东边去拜一拜，对啊，所以呢，这个除了吃一些健脾的药、健脾的食物之外呢，也要疏散孩子的脾气，让他能够更加的平和啊、顺心，这个比较开放式的这样一种状态。我们家长现在经常见到一种情况，尤其我们北方，这孩子还没干嘛呢，这个父母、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就着急了，训他哈，是吧？不能动啊，这个不能动，那个不能动，是吧？对。孩子后来就发现，除了能动自己之外，什么都不能动，结果就多动了，这个就到处都动，确实是这样，对，特别是因为。这段时间，这个找我的什么眨眼的呀、抽动的呀、嗓子出现一种怪声的这种孩子特别的多。我觉得这个可能像师傅您刚才说的呀，跟这个家长、父母对孩子的这种，比如说教育环境有关系。比如说经常说一些，对，扼杀他的生发之气。对，扼杀了他自然向外探索的这种状态。他不动外面，他就动里面嘛。对不对？这是必然的嘛。啊，那师傅还有一个问题，你像。成年人哈，比如说像我们上班的，很多发现一些这个女同事啊，很多有这样的问题，说是这个成天没精神，春困，这个早上来了也困，中午也困，下午还困，一下班起我不困了。对。那么所谓春困，其实还是冬藏不够的一个原因。已经冬藏不够，那春天怎么办？我们只能触发生发之气。所以大家可能经常会听到我说，你去晒晒太阳，晒太阳，你晒太阳非常好。那么春天呢，多吃一些芽菜，
啊，各种各样的芽菜，豆芽、香椿啊，豆芽、香椿啊，这个松树的这个松芽，松芽非常好吃。这个可能我们就比较少见啊，对，非常好吃啊。那么宁波就有一道菜，叫松芽拌茉莉。松芽拌茉莉，听着就不错。对，非常非常的好看啊，很好看也很漂亮，吃起也非常的香甜啊。那么在像苏州苏州就有一道菜呢，叫香椿玉松芽。香椿玉松芽。对，香椿和松芽一起呢，这个稍微过一点水，然后香油一拌，淋上一点点这个醋汁对吧？色香味齐全。都非常好吃啊！不能再说吃的，对吧？那么这些芽菜芽苞类的菜，对春季的养护、对气机的生发都有很大的帮助。孙真人呢也说过呀：“春以甜而物以酸之。”那么这个是以那个年代冬天藏得很好，春天呢生发过度，生发过度，所以呢要吃点甜的。要健健脾，少吃点酸的，防止呢这个肝气生发太过。那是那个年代。那么作为这个年代来说呢，人们的本身生发之力就不太足。我估计这个屏幕前的线上的各位朋友，尤其是比较年轻的女性，最近都有一个现象，就是总觉得嘴里面没有味儿。对，总觉得嘴里面没有味儿，是吧？那为什么？其实就是生发之气不足，生发无力。对，你给他喝点酸的，喝点醋对吧？我们志恒最爱喝这个志恒最爱干这个事儿那么喝一点醋，对吧？那什么醋最好？那肯定还是粮食醋什么果醋乱七八糟。那毕竟就是个搭配配菜，它不是主料，再加一点点这个醋。那么还有一些呢，你比如山楂，山楂呢，它不是纯酸，它是甘酸，甘中有酸，酸中偏甜。那我用山楂泡点水喝，对吧？这个就很好这个说的我嘴里都流水了。好的，马上有味儿了，是吧？好的，那个在这里说一下，那个刚进直播间的朋友们注意一下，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方太云和中医研修院和紫辰阁